Hello，大家好。现在好多小伙伴都在问我怎么购买比特币啊，我也比较纳闷啊，怎么最近这么多人想买比特币的啊？于是呢，我做了一套详细的教程。那么咱们重点来说一下啊，如何100%安全的购买比特币。如果你是新手，第一次接触数字货币的话，也不用担心。这个教程呢是零基础的入门必看教程，新手小白也可以理解学会。在接触数字货币之前，我给大家做一个高能警告：币圈的骗子和骗局非常的多。咱们新手朋友一定要小心。本期视频呢会教你怎么识别交易所里的骗子还有骗局，然后我再把买币、卖币，然后提现出金的流程给大家演示一遍。什么是提现出金呢？就是说把我们的数字货币再换成我们的人民币，存到我们的支付宝或者卡里啊。下面咱们细说，这里咱们一带而过。提醒大家一定要认真观看完视频之后再去操作。我们来看一下教程目录，这个教程分为5个步骤。第一步是怎么注册交易所账号。第二步呢，我们要在手机上安装交易所的 APP 啊，用来我们方便我们的操作。第三步，我们要对账号的安全进行一下设置啊，这一步非常重要。下面呢就是如何购买 USDT。最后，我通过实战演示的方式，把买币、卖币、提现出金给大家演示一遍。第一步呢，我们需要注册一个欧易交易所的账号。为什么选择欧易交易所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表格，3大交易所分别是欧易、币安和火币。目前呢，只有欧易交易所才支持大陆用户注册，币安和火币已经不支持了。另外呢，手续费也比较低啊，大家可以通过这个表格很清楚的看到每个交易所的对比情况，我就不进行过多的讲解。下面咱们开始注册。注册方法呢也十分简单，我会把注册链接放到视频下方，直接复制粘贴就可以了。这里呢，重点要给大家说一下，为什么要用下面这个链接？因为使用这个链接注册的话，你会终身减免20%的手续费啊，是非常划算的。打开链接后，直接到达注册页面，我们填写手机号或者是邮箱都可以进行注册。填写上之后，然后点击领取盲盒，它会给我们发送一个验证码，填写上去就可以注册成功了，非常的简单。现在呢，官方有一个活动，注册完成它会奖励一个盲盒。当然了，它这个说的肯定比较多啊，一般情况只能开出来几十块钱吧啊，具体的话要看运气啊，你可能运气好，说不定你能开出这么多，对吧？第二步呢，我们需要在手机上安装欧易 APP。安卓手机的话，安装起来还是比较方便的，直接从官网扫码下载就行。我们来看一下，在官网的右上角，这里有一个向下的箭头，大家可以看到我箭头指的这个方向。我们把鼠标移动上去之后，它会弹出一个二维码，直接拿手机扫码下载就行了，非常的简单。咱们重点来说一下苹果手机怎么安装。因为国内的苹果应用商店里没有欧易 APP 啊，你是下载不了的，所以说呢，我们需要先准备一个海外的苹果 ID。这个海外 ID 怎么获得啊？我们来直接通过百度搜索购买苹果 ID 啊，使用谷歌也可以啊，里面有很多都是卖账号的啊，直接可以从他们那买一个就行了啊，好多都是啊，基本上一搜一大堆。有了账号之后呢，我们就需要第三步，我们对交易所的账号进行一下安全设置。在登录 APP 后啊，不要着急买币，一定要先设置好安全信息。这里呢，我们需要完成2步操作，第一步叫身份认证，第二步叫安全设置。下面大家跟我一步一步进行操作。打开 APP 之后，我们点左上角，这里有身份认证。在身份认证里面啊，分为基础认证、高级认证和视频认证。我们呢完成第一项基础认证啊，就可以进行买币了啊。如果你以后的交易量大啊，你可以把这个高级认证啊进行一下认证。然后我们返回一下，看下面的安全中心。安全设置里面呢，它有4种选项供我们选择，有谷歌验证器，有邮箱验证、手机验证，还有防钓鱼码。我呢选择的是邮箱和手机啊，这里呢大家根据自己的情况啊进行选择啊，有的人喜欢用谷歌验证器的啊，就把这个打开。到这一步，我们的前期准备工作啊就已经完成了。第4步呢，我们就需要购买 USDT 了。到这里呢，很多同学就比较纳闷了，什么是 USDT 啊？为什么要买它呢？我们来简单的说一下 USDT 啊，我们的中文名我们把它叫做泰达币，我们简称为 USDT 啊。很多时候呢，我们通常把它叫做 U， 它呢是一种稳定价值的货币，1U 就等于1美元。我们账号里的 USDT 啊，是随时可以按照美元的汇率兑换成我们的人民币的。在我们的真实世界当中，美元就是一种通用货币，同样在我们的虚拟货币当中也需要有一种通用货币啊，那就是泰达币。那么我们需要购买比特币啊、狗币这些数字货币的时候呢，人民币是不能直接购买的，所以说呢，我们需要先使用人民币兑换成 USDT， 然后再使用 USDT 啊购买我们的比特币、以太坊啊这些数字货币，它呢是一种这样的流程关系。下面呢，大家跟我一起进行一下购买 USDT 的实战操作。它的流程呢，这里有，大家可以仔细的阅读一下。下面咱们看我操作，在 APP 首页呢，我们点击我要买币，弹出一个选项啊，我们选择 C2C 买币。这里呢有很多商家，我们可以从他们手里购买泰达币。这里呢大家需要注意一下，一定要选择交易量大的商家，防止呢我们的银行卡被封。我们来看一下交易量在哪里显示啊，大家仔细看，每一个商家后面都有它的成交量，大家看到了吧？我们要选择成交量高一些的啊，这个是6000多，我们再往下找一找，
你看这个成交量只有59，这样的大家不要选择，一定要选择成交量比较高的。大家看这里呢有一个12000多的啊，所以说呢我们选择这个商家还是比较靠谱的。我们直接点击购买，我们在这里呢可以写入我们想要买入的金额，比如说我要想买1000的啊，我直接写1000就可以了，买多少写多少。写上购买的金额之后呢，我们直接点下方的购买 USDT 啊，我们直接点击下一步就可以。现在呢 APP 上提示请使用支付宝转账啊，不同的商家支持不同的支付方式啊，可以是银行卡、微信啊，或者是支付宝啊，当然了这个商家是可以使用支付宝的。下面呢就是它的支付信息，上面有提示啊，有我们的购买金额，有对方的收款信息啊，叫陈烨啊，对方的支付宝账号。我们呢打开支付宝，给这个陈烨进行转账就可以了。这里呢大家需要注意的是，一定要使用自己姓名的账户进行转账啊，否则的话对方会扣一部分的手续费，然后会把钱再给你退回来。这里呢大家一定要注意。假设呢我们现在已经转完账了，在转完账之后，这里需要大家注意一下，一定要及时回到OE APP 当中，点一下我已转账通知卖家，这样呢卖家就会及时的把 USDT 转到我们的账户当中。如果你没有点这个的话，过一段时间这个订单就会取消掉啊，我们的钱就会白转了。所以说呢大家一定要注意，转完账来点一下我已完成转账，就是这个按钮。这一点啊我重复了2遍，大家一定要注意。在你点完这个按钮之后， USDT 啊就会到达我们的账户当中。下面我们来看一下账户信息啊，我们直接点返回，回到首页之后，我们点击右下角的资产，就可以看到我们当前的账户信息。我这个账户呢现在有 99.99 USDT， 你的 USDT 到账之后呢就会在这里显示了。有了 USDT， 下一步我们就可以购买比特币了。第5步呢就到了我们的实战演示阶段，我将从买币到提现全流程给大家演示一遍。我们开始买币的第1步呢，就是需要把资金账户里的钱转入到交易账户。有的同学就比较纳闷了，都是我的钱，为什么有一个是资金账户，有一个是交易账户呢？这里呢我简单给大家解释一下。顾名思义，资金账户就是我们的钱在这里存放着，那么交易账户很好理解啊，就是我们拿出多少钱进行交易。比如说我们的账户中有1万 U， 但是呢我们不是全部都拿来进行交易，我们可以拿出1000 U 进行交易，剩下的还在我们的资金账户里存放着。下面咱们来看一下如何操作。在 APP 当中，我们直接点资产，这里有一个资金划转啊，我们可以将资金账户的钱转到交易账户，同样也可以将交易账户里的钱转到资金账户。下面呢我们写入金额，转多少就在这里写多少啊，我们可以直接点最大，点击确定就可以了。我们返回看一下，现在资金账户里的钱就是0，交易账户就是 99.99。 下面呢咱们就可以进行购买数字货币了。我们点击中间的交易按钮，第一次操作的朋友看到这个界面会比较发懵啊，有好多按钮和数字啊。下面咱们简单的来说一下，在最上方这里是选择币种，什么意思呢？比如说我想买比特币，那么我们就选择第一个比特币，然后选择现货交易，也就是第一个。如果你想买以太坊的话，我们就在这里选择以太坊就可以啊，以太坊的缩写是 ETH 啊，我们就可以选择这个，同样也是选择最上面的现货交易。我们继续往下看，这里呢一个买入一个卖出啊，买入我们就点左边的啊，卖出我们就点右边的，很好理解。再往下看，这里呢是让我们选择委托方式，它呢有好多种委托方式，最常用的是限价委托和市价委托。这里呢我简单给大家说一下，市价委托就是以当前的价格立即成交，比如当前的价格是多少，我们看一下是1873，如果我们选择市价委托，我们就会以当前的价格立即成交。但是有的同学想等价格低一些了再买，这时候我们就用到的功能叫做限价委托，它的意思就是说等跌到我们想要的价格后自动进行成交。比如现在我们想等价格跌到1800的时候再买，我们只需要在这里选择限价委托，把价格这里修改一下，改成1800，这样设置之后，等价格跌到1800的时候就会自动买入。咱们继续往下看，数量这里我们不用管，我们只需要把金额这里填上就可以了。比如我想买1000 U， 我们这里直接写1000就可以了。那么1000 U 就可以买到 0.55 个以太坊，这里呢它是自动帮我们计算的，我们直接点入买入就可以了。当然我的账户里现在只有99 U 是不够的，它这里呢就提示余额不足。好了，买入操作呢我就说到这里，是不是非常简单？下面咱们来算一笔账，比如说我买入的价格是1600，等过了2天，以太坊的价格涨到了1700，这个时候我们来计算一下收益，是不是就用1700减去1600，就是我们盈利的部分，就相当于我们赚了100 U 啊，也就是100美金。假设咱们现在已经赚了100 U 了，想要把币卖掉应该怎么操作呢？我们来看一下，回到我们的交易界面，
这一次我们是不是应该选择卖出了，对不对？我们选择卖出，下面的委托方式这里，我们选择市价委托，然后选择我们要卖出的数量。这里呢有一个滑动条，我们可以选择卖出50%，也可以选择卖出100%。100%的意思就是说把我们持有的所有数字货币都卖出。这里呢大家可以根据情况自己选择，然后直接点击卖出就可以了，是不是非常简单？最后呢咱们来说一下如何把赚到的 U 提现到银行卡、支付宝或者微信这3项都是可以的。首先呢第一步我们需要设置一个收款账号，这个收款账号可以是银行卡，也可以是微信或者是支付宝。下面大家看我演示，打开 APP 后，我们需要在我要买币这里设置一下收款账号 ，C2C 买币，选择右下角我的，这里有一个收款账号管理。我们进去之后需要在右上角添加一下收款账号，可以是银行卡、支付宝、微信都可以，这个呢大家自行选择。添加好账号之后，第二步我们需要从 OE 里挑选一个可靠的买家，在 APP 里选择我要买币。有同学会比较纳闷我们不是要卖币吗？怎么要进买币呢？这里呢买币和卖币是在一个板块 ，C2C 买币。进来之后大家可以看到，这里一个购买，一个出售我们这一次呢是选择出售，在出售列表这里呢有非常多的商家，我们怎么选择呢？第一步我们要看它的成交量这个是11000，这个是2万，下面这个是5000，所以说呢我们优先选择12000的这个商家，这是第一步。第二步呢我们要看商家的注册日期，这个商家呢他是22年11月成为商家，我们换一个看法。这个呢大家看，他是2023年4月份刚刚成为商家的，所以说呢我们要选择一些比较老的商家，也就是说注册日期比较久的，像刚才这个就不错，浩宇商行12000的这个就不错，注册时间也够久，然后呢成交量也非常高，像这样的商家就是比较靠谱的。下一步我们直接点击出售，在这里写上出售的数量，然后点击出售就可以了。我们来试一下，我写一个2U，然后点击出售，然后出现一个确认窗口，我们直接点卖出。这个时候买家那里就会收到订单信息，我们呢只需等着他给我们转账就可以了。一般情况呢只需要2分钟，等他给我们转账之后，我们的界面就会变成这个样子，买家已付款。这个时候大家一定要注意，千万不要点击我已收到付款。这时候你需要干什么呢？你需要登录到你的支付宝或者银行卡里，查看一下是否到账，等确认无误之后，再到 APP 当中点击我已收到付款，点击这个按钮之后，你的 USDT 就会转到对方的账户当中，就完成了。我再给大家强调一下，在卖币的时候一定要亲自登录银行卡或者支付宝，查看是否到账，到账之后再来点击这个按钮我已收到付款。这里呢大家一定要谨慎，因为你只要点击这个按钮， USDT 就会转到对方账户当中。这个呢就像我们淘宝买东西的时候确认收货一样，所以说呢大家一定要注意。到此为止呢，我们的入门实战教程就已经结束了。大家有任何问题呢，可以到视频下方进行留言，我会给大家一一解答。想要了解更多币圈知识的小伙伴，可以关注我的频道炒币大师兄，每天都会给大家分享最新币圈资讯。好，谢谢大家的观看。吸铁石问政优化营商环境系列报道，用活加减乘除法打好助期组合拳。核心提示：2月19日，郑州新春第一会全市优化营商环境大会召开，对全力打造营商环境、郑州品牌、郑州标杆、郑州模式作出全面部署，释放出以更优营商环境、政务服务促进国家中心城市现代化、加快建设的强烈信号。一流的营商环境是最好的梧桐树，最大的吸铁石是一个城市和地区的核心竞争力。本报推出吸铁石问政优化营商环境系列报道，全面展示我市在优化营商环境工作方面的举措和成绩，直面当前营商环境面临的问题和困境，展望今后在营商环境工作方面的前景，敬请关注。纵深推进产业提质提速，就要全方位助推企业稳步发展。登峰是围绕绿色低碳高质量发展主线，以抢抓新质生产力发展机遇为抓手，牢固树立项目为王、落地为大鲜明导向，把优化营商环境作为永不竣工的工程。聚焦科技创新赋能，主导产业链条培育和宜区多元平台建设，重点发力、精准发力，着力在政策支持上做加法，在企业负担上做减法，在激发活力上做乘法，在破解难题上做除法。切实以营商环境大提升推动企业发展大突破，为经济高质量发展积蓄新动能，在政策支持上做加法。登峰是以拉清单的方式对接国家和省、郑州市助企纾困政策，进一步明确优化营商环境、支持企业发展的具体事项。
将重点工作内容分解量化，为企业提供量体裁衣式的优惠政策申报指导、代办、审批服务，不让每一件事踏空，强力推动工作落实，确保政策红利从纸上落到企业账上，在企业负担上做减法。该市坚决落实减税降费政策，持续深入推进放管服，抓好最多跑一次改革，简化审批程序，优化审批环节，着力营造审批最少、流程最优、效率最高的政务环境。坚决兑现只要企业定了干，一切手续政府办的承诺，在激发活力上做乘法。持续提升党建引领网格化基层治理水平，推动公共服务不断完善，服务水平不断提高，让企业家和投资者、创新人才在登峰生活更便利、更舒心。健全知识产权保护体系，依法平等保护企业家合法权益。在破解难题上做除法，营商环境优无止境。在服务企业方面，登峰市深入推进万人助万企活动和行风评议活动，直奔企业生产经营和项目建设一线，千方百计解难题、办实事、促发展，通过打分评价、定期通报追责等制度，做到任务第一时间明确，工作第一时间跟进，结果第一时间反馈，让企业心无旁骛抓生产、谋发展。我们动员全市上下，将以项目建设之敬、招商引资之活、营商环境之优为支撑，为经济发展夯实稳的基础，积蓄劲的动能，纵深推进产业提质提速战役，朝着富民强势的方向前行。登峰市相关负责人说，当地时间23日，俄罗斯总统普京就俄音乐厅恐怖袭击事件向国民发表电视讲话。普京表示，将3月24日定为全国哀悼日，这是一起针对普通民众的血腥的恐怖袭击事件，导致大量人员遇难。目前相关部门已抓获11人，其中包括4名恐袭事件的直接参与者，犯罪嫌疑人逃往乌克兰方向，有人为他们准备了逃离俄罗斯的窗口。俄方将查明事件并惩罚所有幕后黑手。莫斯科和其他地区将强化反恐力度，采取补充性反恐措施。前巴西国家队球员，以踩单车动作知名的足球运动员罗比尼奥21日在他居住的桑托斯市被捕，他此前被意大利司法机构认定犯有强奸罪。桑托斯市司法机构当日收到巴西高等司法法院判决他在巴西服刑9年的判决书，立即作出逮捕决定。罗比尼奥随后被送往联邦警察局在当地的分支机构。罗比尼奥的辩护律师向最高法院申请人身保护令，希望他能够不用服刑，但最高法院法官福克斯拒绝了这一请求。2022年1月，意大利司法机构判决罗比尼奥在2013年效力 AC 米兰俱乐部期间强奸罪成立，入狱9年。由于彼时他已返回巴西，且巴西法律不允许引渡本国公民，意大利方面寻求让罗比尼奥在巴西国内服刑。巴西高等司法法院在21日特别开庭，投票决定他是否要在巴西执行意大利法庭的判决而服刑，最终9票同意，2票否决，通过让他在巴西服刑的决议，并立即逮捕。罗比尼奥此前已多次涉及强奸。据红星新闻，在2009年还未曼城效力时，这位钟爱流连于夜店的花花公子曾被指控涉嫌强奸一名年仅18岁的女大学生。消息指出，这名女大学生宣称自己在英国北部城市利兹的一家夜总会遭到罗比尼奥性侵犯。事后，约克郡警方随即展开调查，并立即按照程序逮捕了巴西球星。罗比尼奥最终保释出狱，在随后很长一段时间内，这桩强奸案影响仍伴随着罗比尼奥。他由此远离了曼城主力阵容，最后离开英超。2013年1月22日，罗比尼奥又卷入了一起轮奸案中。罗比尼奥与好友里卡多·法尔科及其他4名男子涉嫌在米兰城一家夜店内轮奸了一名22岁的阿尔巴尼亚女性。当时，罗比尼奥与妻子和5个朋友到该餐馆用餐，在妻子离开后，罗比尼奥被指认又返回餐馆与朋友作案。不过，当时因为案件牵涉人员过多，并且该女子在起诉时距离案发时间已经过去了大半年，因此检方用了大量时间进行调查。罗比尼奥也曾因接受调查而一度被限制人身自由，曾是英超历史的标王，被称为贝利接班人。连续漂泊，最后足球天赋耗尽。
跟很多巴西球星一样，罗比尼奥出生于一个赤贫的早婚家庭，从小生活穷苦。13岁时，因为足球天赋转学至桑托斯俱乐部的足球学校。2002年1月，罗比尼奥进入桑托斯一线队。2002赛季初只是偶尔替补上场，但几个月的时间他就成为桑托斯的绝对主力，帮助球队夺得了巴西足球甲级联赛冠军。2003年，罗比尼奥随队获得南美解放者杯亚军。2004年，罗比尼奥出场36次，打进21球，帮助球队获得巴甲联赛冠军。尤其是罗比尼奥颇具灵性的踩单车，让人印象深刻。罗比尼奥被寄予厚望，甚至被称为贝利接班人。2005年8月，罗比尼奥加盟皇马，身披10号战袍。双方在3年之后闹掰，罗比尼奥召开发布会，公开表达了离开皇马的决心，否则宁愿蹲1年看台。最终，罗比尼奥如愿转会曼城，并成为当时英超历史的标王。在曼城，罗比尼奥成为核心，首秀即破门。但是受困于脚踝伤势长期缺阵，罗比尼奥离开了曼城。在短暂回归桑托斯之后，罗比尼奥又登陆意甲，加盟了 AC 米兰。2015年6月末，罗比尼奥与 AC 米兰解约。半个月后，罗比尼奥加盟当时如日中天的广州恒大。作为当时的巴西现役国脚，罗比尼奥的加盟让中超的关注度达到了顶峰。不过在恒大，罗比尼奥只踢了10场中超，打入3球，表现无法令人满意，于是他在2016年离开。随后是巴甲米内罗竞技、土超希瓦斯体育以及伊斯坦布尔。连续的辗转漂泊让罗比尼奥最后的足球天赋被消磨殆尽，曾经巴西足球的奇才也逐渐淡出了大家的视野。近日，林源日兴矿业有限公司举办2024届毕业生双选座谈会，与大学毕业生签订就业协议。这是林源日兴公司首次以双选座谈会的形式，向你招聘大学生阐明公司选人用人导向、人才强企战略，讲述公司发展规划和未来愿景，分享交流入职经验，为公司持续打造留得下、靠得住、用得上的人才队伍开创了新思路、新举措。梁秀华向大学生介绍了中央企业工作的特点和职业要求，并从职业与事业、理想和现实、自我成就与公司发展3个方面对大学毕业生就业遇到的常见问题和疑惑进行了深入浅出的解答。大家目光一定要长远，学会坚持与坚守，要把远大的理想和现实结合起来，把自我成就与公司发展结合起来，只要脚踏实地，理想终会实现。梁秀华说。座谈会上，公司青年中层管理人员代表与大学毕业生交流，分享了入职工作经验和新的体会。参加座谈的大学毕业生纷纷表示，感谢林源日兴公司提供了别开生面的谈会，让他们在交流中坚定了信心，拓展了视野。加入公司后一定会谦虚谨慎，努力拼搏，为公司发展贡献自己的一份力量。座谈会上，2名研究生和4名本科生与公司现场签订了线上就业协议。一个地方可以发展什么产业，什么类型的项目不能上马，项目落地建成后会对当地产生怎样的影响，对每一个地方来说，这些问题都是至关重要的。今日发布的中共中央办公厅、国务院办公厅关于加强生态环境分区管控的意见，通过为地方发展划边框、明底线，使各地在经济社会发展过程中有了一把绿色标尺，为从源头防止环境污染和生态破坏提供了制度保障。在我国经济社会发展过程中，一些地方不顾当地的环境承载力，盲目上马项目，带来了严重的环境污染和生态破坏，不但影响了当地群众正常的生产生活，也影响了地方的可持续发展。曾被中央生态环保督察曝光的宁夏和蓝山无序野蛮开采等问题，就是这样的典型案例。甚至有的地方在治理恢复生态方面所花费的资金，远远高于当初的项目收益。位于陕西渭北汉腰带的某县，每年矿石开采最多给当地政府带来500万元的财政收入，但后期矿山生态修复费用却高达20亿元。而青海木里矿区的破坏式开采，更是让原有的天然高寒草甸植物群落受到毁灭性损害，教训极其深刻。这也提醒人们，末端治理固然重要，但源头预防才能事半功倍。随着当前我国生态环境治理进入深水区，面对我国生态环境保护结构性
根源性、趋势性压力尚未根本缓解的局面，单纯以末端治理为主的管控方式成本高，综合效益差，必须从源头上消除环境污染和生态破坏的病根。生态环境分区管控就是一项能够在生态环境源头预防体系中发挥基础性作用的制度，通过落实3区3线划定成果，以生态保护红线为基础，把该保护的区域划出来，把发展与保护矛盾突出的区域识别出来，使地方在发展产业、上马项目时，明白哪些地方必须保护起来，哪些地方可以上马项目，可以上马什么类型的项目，从而从源头上将经济发展带来的环境影响降至最低，从根本上为高质量发展提供坚强保障。近年来，一些地区在积极推进生态环境分区管控试点工作方面已取得了积极成效。长江经济带11省直辖市积极推进生态环境分区管控试点工作，将3线一单确定的生态管控要求作为区域生态环境准入和环境管理的重要依据，收到了良好的效果。如今，沿江纺织等水污染严重的行业陆续转型升级，越来越多的生产岸线调整为生态岸线，江豚嬉戏的画面越发常见。福建厦门通过生态环境分区管控的应用，深化部门协同协作，指导近万个项目优化布局或调整工艺，避免投资损失近8亿元。生态环境分区管控制度历经8年，实现了由地方实践到中央制度的飞跃。当前，各地要将生态环境分区管控成果嵌入地方战略、政策、规划制定实施、项目落地等程序以及生态环境保护相关工作中，并坚持一张蓝图绘到底，从源头把关定调。对于生态环境优先保护单元，这些区域往往具有特殊重要的生态功能，也是生态环境敏感脆弱区域，要加强生态系统保护和功能维护，最大限度减少人为活动对自然界的干扰、污染和破坏，确保生态安全格局总体稳定。对于生态环境重点管控单元，要针对突出生态环境问题，强化污染物排放管控和环境风险防控，要在限制开发活动污染物排放的基础上，推动企业绿色转型，推进整个区域的产业布局优化和结构升级，有效遏制2高1低项目盲目发展。中西部地区对于从东部地区转移搬迁的项目，也要按照生态环境分区管控的要求，预先判定是否适合引入，确保不会对当地的生态环境造成影响。